弟兄姊妹平安，我们继续分享主恩之声25讲今天我们特别分享一个短讲为喜爱耶和华的律法，尤其是在面对不管是白人有种族歧视还是打着黑命贵的旗号这个黑人或者说其他白人对这个公共秩序进行挑战推倒雕塑了打砸这个商铺了偷抢了和这些方面使我们不得不想到为喜爱耶和华的律法。只有在上帝的律法中公义与慈爱相合公义是上帝宝座的根基慈爱从他眼前发出我们人讲慈爱了，我们就容易变成溺爱我们就容易放弃原则，我们就容易没有立场，我们就容易根基就动摇了。那义人还能做什么？那耶稣基督也讲耶稣基督在马太福音24章讲到说不法的事情增加人的爱心就冷淡了。所以说法律其实是爱心的最基本的保障如果连基本的法则都做不到你说交通你开车我开车开得好，你连基本的红灯停那绿灯行你都不遵守，你这个闯红灯，那你说你还叫开车好那是始终在犯罪始终在玩命的你自己在伤害自己的生命，也在伤害别人的生命为什么我特别讲到这一点呢？这个州有一个华人的基督徒其实也是一个思想家我认为他是蛮有思想的他要讲王牧师怜悯大于上帝的律法我心里就他说你们保守派的基督徒我们华人的基督徒，甚至是我们华人觉得自己有教育有劳动有收入中产我们就缺乏怜悯之心所以说从圣经的角度来讲他估计也是教会中很重要的同工，怜悯大于律法。我说上帝的律法的精义就像上一次东辉长老在礼拜3晚上带领大家祷告的时候也和大家读到保罗是精通上帝律法的你看保罗给这个腓利门写信这个为这个阿尼西姆求情，甚至自己愿意为阿尼西姆还着所以保罗越是精通上帝的律法，越是有深切的爱心甚至是有牺牲的爱吃苦的爱甘心乐意的爱所以现在的人的理解往往我们就把公义和慈爱对立起来律法和怜悯对立起来其实怜悯恰恰是上帝律法的精义就像这个耶稣举一个例子大卫逃跑的时候这个经过会幕吃了只有祭司才能吃的这个陈设饼，那当然从字句上来讲那大卫能吃吗？那是祭司和祭司的家属才能吃的，大卫和这个不沾边的大卫吃这个就是从字句上是违背律法的。但是耶稣那时候解释神喜爱怜悯不喜欢献祭，所以而且耶稣明确的讲你们不能够将无罪的当作有罪的。所以大卫明明的在仪文上在这个程序上在这个规矩上，甚至在律法上看起来似乎吃了他不该吃的陈设饼，但是在律法的精义上他倒是实现了律法成全了律法。所以说弟兄姊妹我们就看到诗篇第1篇也被称为大卫的诗大卫就在这儿特别讲的说不从恶人的计谋。所以弟兄姊妹不管是我们是反对种族歧视我们还是游行示威，家庭教会国家没有规矩不成方圆你不听上帝的规矩，那你就有人的规矩没有圣洁公的律法，就有人的恶俗恶规，所以你总有个判断的标准所以大卫就首先提醒我们不要听从那些恶人的计谋。什么叫恶人恶人 ungodly 就是不敬畏上帝的，
当保罗讲到那些杀人流血的他的脚步飞快因为他们眼中不敬畏上帝心中无主，眼中无人，所以不占罪的道路，不做亵慢人作为。但是我们到底应当喜欢什么呢？大卫就讲威胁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这人便为有福其实这样根据希伯来文，这个律法 Torah 是出现2次的，就他所喜乐的就在于上帝的律法对于他的律法他昼夜思想 and he 就是这样 but his delight is in the law of the Lord and in his law does he meditate day and night。 兄弟兄姊妹今天这个短讲面对这个美国局势的动荡面对这个新一轮的2020年选举年的到来陈卓仁牧师就讲说美国4年一大选这个中央政府也就是联邦政府的首脑总理的国务卿国防部长，整个的这些行政首脑都要换甚至这个总统还有提名大法官的权利所以说这个权利是至关重要。为了争夺这个中央大权为了争夺这个联邦权力为了争夺这个行政首脑的地位这个两党政治每4年的时候就像一次内乱一样。所以这些方面这个建国之父们也了解但是这就是民主的问题民主要花费金钱民主要打官司民主要忍耐，但是专制就不需要这样，专制不需要打官司专制不需要忍耐或者是我发动暴力，或者是你用暴力把它镇压了，专制效率高但是专制付出的代价不是法律，专制付出的代价不是金钱，专制付出的代价不是忍耐，专制付出的代价是人脑袋的，是流血的要把对方灭掉的但是美国政治不是说你死我活不是说不是东风压倒西风就是西风压倒东风而是确确实实的要根据美国的法律更要根据上帝的律法。但是美国法律出现什么问题呢我就经常挑战很多美国人，挑战弟兄姊妹，挑战我自己，为什么美国总统不按照宪法宣誓呢因为美国的宪法也不是有最高效力的，那宪法通过最高法院的解释不断在改变宪法也有修正案所以宪法也是在改变的。但是那不改变的法律是什么呢？不改变的法律是上帝的律法耶和华的律法全备能苏醒人心耶稣基督说律法的天地都要废去了，律法的一点一划都不会废去，都要成全。所以弟兄姊妹，哪怕是美国哪怕是美国的总统，哪怕是美国这些参众两院大法官宣誓，不是按照宪法是要按照圣经宣誓。所以威胁耶和华的律法，昼夜思想，这人便有福。我们不仅要喜欢福音，我们不仅要喜欢恩典我们不仅要喜欢权利我们不仅要喜欢别人给我们的好处关键是我们要按照神的律法尽我们自己当尽的本分。所以我们看到在著名的威斯敏斯特小教理问答第3问圣经主要的内容是什么？圣经主要教训我们2大内容，一个是上帝是什么样的上帝，第二是上帝吩咐我们当尽什么样的责任之所以混乱，就是因为不尽责任之所以不尽责任，就是因为不讲律法之所以不讲律法，就是因为不知道上帝的心意不知道犯罪就是违背律法落罪的公价就是死落在永生上帝手中，真是可怕的。但是弟兄姊妹上帝在律法中，上帝在律法书中也显明了他的怜悯甚至最早的福音的应许女人的后裔要伤蛇的头，也是在律法书中出现的。所以说弟兄姊妹当我们昼夜思想耶和华的律法的时候，更要想到神的慈爱更要想到神的怜悯，但是更要想到律法和福音公义和慈爱的合一和谐。好，谢谢大家。